月17通过台湾海峡要参加美菲联合军演。中国4月19随派军舰通过环东水道反击。日本时间下晡5点，青森外海发生规模7.7的大地震，深度仅10公里。国防紧急对北海道岩手县发海啸警报。美国海军昨伫咧阿曼湾攻击靠亚一只伊朗的货船，伊朗批评美国违反停火协议，话讲拒绝参加和平谈判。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邀请大家踮台湾看世界，用台语了解国际大。今日节目头起先，就先来看台湾人的大代志。3月小马祖白沙屯马进香，今仔日是已经上尾天啊。马祖的銮桥透早6点对通霄公所出发，伫咧新宝树木园对4人桥转做是8人大桥。下晡4点10分，马祖市已经登到宫田宫安祖，今年的进香行程圆满结束。白沙屯马祖的8人大桥3进3提一标登来到苗栗通霄的宫田宫，上班的信众来到白沙屯迎马祖登家乡。马祖銮桥得入庙了后，随着关庙门，老祖马大马也着小福庙风车落桥，众人一手接过一手，恭请马祖热心帮安祖，进行活动也着算圆满结束，一直到12天后5月初1才会开锣。马祖回宫安祖以后，在宫田宫庙埕也由第二老祖、副老祖甲头家等等传三声拜天公，含众善男信女香灯卡做伙祈求风调雨顺、合境平安。白沙屯马祖进香8天7暝行程，20是最后一天。马祖銮桥自透早6点对庙的通霄顶公所起驾，在下晡4点10分顺利入庙。也因为进香路途遥远，马祖銮桥自古拢是用较轻的藤桥，一般是4个人扛的。20在回宫进前，也有一项重要的仪式，就是换桥。銮桥8点40在树木园换桥，白沙屯大马、罗祖马换坐8人大桥，双边马也改坐家己的新桥。一同向白沙屯宫田宫献上圣肉，拜头香，迎三拜礼，拜。蒋总统蔡英文嘛对马祖行回銮的行程，伊也发文表示，马祖信仰毋那是宗教，也是会当团结众人的力量，互台湾面对未来的挑战，通互相扶持向前行。记者卢尚珠、郑俊佑综合报道。美国甲菲律宾今仔日开始伫咧南海联合军演，日本也头一届以作战部队的身份参加。学者是认为讲，这3国是咧展军力，要表示讲因是有能力会当防守强军的。不过，这日本的军舰雷号4月17要过南海参加军演，落南通过这台湾海峡的时阵，就引起中国不满。中国4月18号就随派一寡军舰，包含这133甲577军舰，通过这琉球群岛的延美大岛，也有环东岛之间的水道，要来反制日本。学者也分析讲，中国也是按算要互习近平甲川普见面的时阵，会当增加谈判条件。包含陆海空的多边全领域作战，年度美国甲菲律宾斗阵联合军演20在南海举行，动员超过17000名的兵力。日本头一摆以作战部队身份参加演训，也要伫面向台湾海峡区域实施反舰飞弹、拍敌的演练，互认为是美日非这国家伫释放有能力防守强军的信号。的确是有可能会去做到一个联合打击或者是资讯传递的效果，希望借此去封锁解放军，或者是去限制解放军在第一岛链的一些相关行动。不过，这次日本护卫舰雷号经过大海要去演习，就引发中国方面不满。强军东部战区19组织133号舰艇编队通过琉球群岛的环东水道，日本防卫省公布监控强舰相片甲航迹图。包头舰与其他舰艇组成的编队。强军讲是要进入西太平洋湾海演训，互认为毋若要反制日本，更加是要伫全社会进前向美方表示态度，得到更加多谈判的条件。西太平洋海域呢，它可以对美国的亚太布局呢，或者是印太布局呢，造成这个足够的影响。现在中国准备要跟川普呢进行这个首脑会谈的时候，所准备的牌。中方操作台海议题向周围国家施加压力，咱国防部长顾立勇讲，强舰经过琉球群岛属个案不便评论，不过拢运用联合情报资料掌握西科威的动态。也来日本毋若甲第一岛链的国家合作，
也个澳洲确定 MOU 会以海上自卫队上新的最上级护卫舰来做基础，联合开发澳洲的新军舰。Will deepen defence industry cooperation between our two nations. 私はこうした日豪の人のつながりがあってこそ、真の防衛協力の進化は成し遂げられると信じています。林英又分析，中方加所罗门建交加上强力不实行澳洲并且实弹演习，已经冲击包含美国加澳洲这民主国家的南太平洋战略。澳洲加日本合作，若要加强军备，也是表示双方未来有联合作战的可能性，要阻止中方愈来愈扩张的军事威胁。咱国防部也将压强军辽宁号航艦20日经过大海，国军也严密监控。记者综合报道。中国顶日宣布10项措施，内容主要是恢复甲台湾的交流。但上总的理事长柯斯普甲相关的产业代表只会开记者会，呼吁中国迄边都唔通好因为政治因素，搁再停止相关的政策。同时也甲台湾的政界发声，全面开放中国的旅行团来台湾。针对这个诉求，陆委会是搁再强调讲，任何的交流拢无应该有政治前提。这次中国宣布10项涉台措施，针对中国对台湾工商产业的新措施，上总指站甲涉台措施相关产业对外开记者会。会有疑虑的，但是你有疑虑就不开放，有疑虑就不开放，那到底要怎样？双方基于对民众跟企业和跟这些产业的这个发展，不要任何的这个，既然开了就开了，制度化去走。上总表示，产业界希望中国对台开放项目无因为政治因素向停落，向制度化、常态化维持两岸经贸稳定。针对纳入之前关系，爱共款无差别待遇，为促进两岸观光交流，应该全面开放组团来台。对在野党甲政府希望无受政党因素影响，以产业发展优先人民福祉为本，全面开放中国团体来台。陆客没来呢，他沦为像我们公司就沦为一般的交通车的司机，有些司机又有不适应的状况，所以他又会沦为别的行业。对中方涉台措施，交通部观光署回应，中期来台无论团体自由行，已经小两会协商沟通。陆委会强调，任何交流措施不应该附带政治前提，不应该加做特定政党政治交易的条件。所谓的惠台10大措施，请中国不要再吃台湾的豆腐了。这不是惠台措施，这应当只是在抢救中国的现在进行式。台湾2350万人需要的是开大门走大路，活络经济、拼经济。我想这是不分蓝绿、不分朝野、不分党派共同的共识。上总呼吁两岸政府爱加速沟通配套，开放两岸直航。在野党甲政府爱对产业人民有利，该开就开，该放就放。不过经济部也发声明回应，强调台湾经济发展无行回头路，唔拿甲台湾签台美对等贸易协定 ART 等，甲日韩等先进国家也陆续强化双边经贸关系。因为这几年咱的经济已经道行出家己的路，甲世界来直接。记者综合报道。中东的局势又搁再拖烧，在美国海军暂时伫咧阿曼湾攻击扣押一只伊朗的货船。美国总统 Trump 也证实讲，为着这海上封锁的任务，美军是有就船去检查。不过，这就造成伊朗不满，指控美国违反停火协议，话讲是要拒绝参加第2轮的和平谈判。这个消息一日出来，国际油价随起落拍。对美军中央司令部公布的画面会当看到，驱逐舰斯普鲁恩斯号要甲伊朗级的货轮图卡斯号炸落来，上也唔愿提6点钟了后，美军对货轮的基板甲击落。过来就派着战队的队员去哩甲船扣落来。美国总统川普伫社群平台证实有这件代志，嘛讲这只船进前因为有非法的活动，早就牵伫咧财政部的制裁名单内底。虽然即马海面的局势恶化，毋过伫咧巴基斯坦的首都伊斯兰马巴德，同款是真认真咧准备好弹标备的工课。当局已经将一寡重要的所在划做红色的警戒区，甲过去外交人员大的饭店甲清场，嘛甲要去观光景点的道路甲封起来。啊，若北京证实会由副总统换书，搁一届带特使团去到遐，因为临时停火协议伫礼拜3到期，希望会使赶紧挽救情势，嘛对伊朗提出一个合作公平合理的协议。Now, security precautions include the closure of roads, monuments, and hotels as well. In fact, the 2 hotels that had been used by the delegations from Washington and Tehran have already been taken over by Pakistani authorities. Guests have been told to find a room elsewhere. 伊朗的国营媒体报道，讲伊朗无打算要参加新一轮的会谈，嘛骂美国开火是侵略。
亚船是海产，嘛呛讲会来报复。民间对着美国嘛愈来愈无信任咯。ترامپ یه آدم به شدت مودی آدمی که اصلا معلوم نیست چی کار میکنه یک لحظه دلش میخواد میزنه یه لحظه هم دلش میخواد تموم میکنه امکان اینکه شروع کنه هست ولی دوباره سر 3-4 روز به غلط کردن میفته新市的中客谈判即马是一个讲好遐，一个讲本地。伊朗除了好人会甲美国中客谈判，嘛开条件，讲美国若想要讲，就先甲对港口的封锁甲取消。受到荷堡州海峡搁一届关起来影响，国际油价搁大起超过6%。若拜三就是停火协议的上尾一天，川普嘛放掉，若是谈判无结果，就会甲伊朗所有的发电厂抑搁有大桥，甲整甲烂糊糊。公司新闻郑伟林编译。欧洲国家保加利亚19是举行5冬来第8届的大选，目前开票开6成外，是由前总统拉德夫领导的保加利亚进步党摕到4成5的选票大赢，国会席次有机会过半。这位前总统是互媒体认为讲立场较偏罗西亚。外电报道指出，保加利亚这摆大选投票率超过50%，是2021年4月以来上悬的纪录。今日上新的开票结果显示，前总统拉德夫领导的保加利亚进步党，已经开出超过6成的选票内底，得票率约近45%，远远超过另外2个主要政党的13%加14%。有加伫240席的国会内底，进步党有可能摕下130多席，远远超过一半多数。We need finally a path to democratic, modern European Bulgaria, where the people are free to declare their voice, they're free to vote, because it is still a problem in Bulgaria, free voting. I believe in him. I see that he's like he will do, not only talk. That's the most important thing in every topic, not only in political topic, in every topic. 空军小将退伍的拉德夫，从事政治以来，最摆主张以务实态度处理对罗西亚的关系。伊认为应该以维护保加利亚自身的能源安全为第一优先。对于欧盟制裁罗西亚，特别是能源企业，拉德夫拢正反对。伊也无支持欧盟对乌克兰的军事支援，因为这个妨害罗西亚甲乌克兰冲突最终以外交谈判解决。Today's relations should be based on practical approach, especially in economy, especially in security. I do believe that there will future steps to finally set the relations between Europe and Russia based on a security agreement. This is extremely important for our future. 也真当然，拉德夫和支持乌克兰的其他欧盟会员打上亲罗西亚派标签。这摆大选的对手也讲，拉德夫就是保加利亚的后班。Well, I'm very anxious, let's say, because if he's so pro-Russian, this might be very problematic. 半岛新闻网这国际媒体分析指出，拉德夫这摆所以吸引真侪少年人出来投票，有关投票率，主要原因其实是内政，毋是对外关系。拉德夫拍摄反贪污，也有拍到财团的垄断，也有稳定政局的政治主张，和真侪5年来看到8摆大选，感觉真心的选民有新的希望，正做拉德夫胜选的关键。公司新闻齐嘉玲编译。Amazon 的创办人贝佐斯旗下太空公司能源19载起发射火箭，而且佫成功甲推进器回收回来，这是会当大大降低发射成本，和 SpaceX 来竞争。3 good engines on landing burn. 新可伦火箭19为佛罗里达州卡纳回来角发射成功了后10分钟，任何所用的火箭推进器都成功回收，直至稳稳落地的大西洋海面顶悬的转接船。不过，伊所在 AST 太空行动通信会车蓝鸟7号虽已经顺利甲火箭分离，不过正值错误轨道 AST 发布新闻稿表示，因为部署位置伤过低，无法度继续运作，爱互卫星脱轨伫大气层内底来收掉。19是新可伦火箭第3摆成功，也是第2摆用共济推进器，而且成功回收。这对能源公司来讲是真重要，因为要证明应用和所用推进器运营可靠，应伤害性使用，未来才能提悬发射频率，降低成本。过去敢若马斯克以海大型火箭应做到这一点，能源拼命咧做，目标是将新可伦打造成做 SpaceX 的9号火箭可靠的替代选择。
新格伦会议是专为高端商业发射市场设计，宽度将近30层楼啊悬，是公尺长的片水，在空间正大，一摆任务应发射真质量卫星。虽然这一摆任务也有缺陷，不过拉环强调，设计目标是未来50到100年的太空发展趋势。去年11月，因也宣示，美国建造更较大的超重型载运飞机新格伦高城市。即马太空产业竞争一直提悬，贝佐斯的纳管甲马斯克的 SpaceX 竞争是愈来愈厉害。双方毋若伫商业发射市场咧拼场，也积极参加 NASA 的定位计划。两间公司研发的定位登陆器，也拢伫明年阿提米斯任务内底接受测试，目标是伫2030年进行重回月球。公司新闻是会中朋友。目前，多数的 AI 资料库是以主流语言来运作的。人伫咧美国的台湾籍研究员张凯维是认为讲，台语的数位编权也真重要，所以当做一个 AI 的台语资料库，互智慧电器也会当用台语来提供服务。来看公司国际记者彭祖哲报道。欢呼台湾侨民对麦克踢出台语语句，这笔资料随之输入 AI 台语资料库。当前全球 AI 发展，多数以人口基础较大的语言建立资料。也毋过，伫 MIT 的台湾籍研究员刘凯辉认为，台语的数位编权也真重要。因为对开发人工智慧学者来讲，台语是一个真趣味、真有挑战的语言。目前像英语甲华语，伊伫网络顶讲足侪资料，台语伊的资料较少。这套叫做台语 Speech 的资料库，结合关键字比对大型语言模型，叫做语义标注。台语语料会当超过几啊种写的系统，直接用语音形态提供 AI 模型辨识。这套技术为台语出发，未来也会当套用伫其他语言。伫美国，我会使去熟悉无共款的学者，国际上无共款的学者，我就会使有这个机会去甲大家讲，台湾有这个台语这个语言，伊真特殊。我希望甲台语作为一个范例，阮若会使用上少的资料，加这人工智慧听有台语，阮就会使用相像的技术，甲人工智慧无共款的语言。这人工智慧资料库以开源的方式免费向全世界公开，未来嘛会使用做长照，也是智慧家电等等的所在。因为咱遮用的都是按以前阮来读册进前了解的，真侪家庭是安尼，因干那捌台语甲英语。你若用一个华语，因听无，嘛无法度讲，所以做出来物件会当互真侪无共款的人，用台语的人、用华语的人，拢会晓用。所以这部分我是足侪支持。伫美国大桥社群保留家乡无共的腔调，互台语 Speech 现有的3000笔语料更较丰富。这座 AI 台语资料库由 MIT 甲台湾大学中央研究院、阳明高等大学甲南加州大学合作，台美跨海研究，为何 AI 笼罩之下，台语使用者的数位编权。公司国际记者彭祖哲美国华府报道。真侪适合的物件咧，替流行也真紧，所以也互人号做是快时尚。日本都卖衫业者买旧衫来重新设計，加工就市，望会当减少本数，更较环保。花期的通总外套回收了后，洗清气才阁详细检查，含设计师研究要安怎改造，手工一步一步剪裁阁夹不好，变成一领独一无二的新衫。在这个工厂里面，他们把回收来的衣服重新拼贴之后，赋予新的生命，达到环保永续的目的。这是日本的户外服装品牌对2022年开始推出的服务，应该囡仔穿袂落也是歹去的衫，用点数回馈的方式买回来，评估了后，定加工才阁卖，平均计数只要原定计数的7折、8折。一档大约会当回收3000领的旧衫。壊れたものだったりアイテムがそれぞれ違いますので、ものづくりっていうところにおいても、一点一点確認しながら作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すごい難しいところで、手間もですね、通常のそのものづくりに比べるとやっぱり2倍3倍と。体が大きくなってしまってサイズアウトしてしまったり、あと子どもたちが遊んだりして汚れてしまったり傷ついてしまったりということがあると思うんですけれども、そういった製品の寿命を伸ばしてあげる、そして新たな命を吹き込んでまた次のお客様にその製品を使っていただく、
除了当中以外，大人的机能服装嘛提供付钱修改服务，修改件数对2021年大约12000领，到去年成长大约1.5倍，差不多17500领。另外，连裁剪了后的废弃布料，拢会当加工做碳纤维的鉛笔，都是环保的理念。フレアス2030という環境目標指針を掲げております。これは2050年までに廃棄ゼロ。運搬とかの CO2 とかも減らそう。生産の数量を調整しながら売れ残りをなくしていこう。在庫ゼロ。グリーンバトンというサービスだけで利益を追求するということは現状はしていない状況です。やはりそれ以上に社会にしっかりと良いものをもたらすであるとか、服の命を一日でも長く伸ばすということに対する投資とも言えるサービス。在快时尚的潮流下，生产过量会为环境带来正大的负担。日本服装业开始翻头转来走向环保创新，希望打造新的循环经济。公司国际记者施旭浩，日本富山报道。感谢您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苏眉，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